我们压缩机串气和自动门串气有什么区别呢？我们通过测压力、测电流、摸管路、听声音就可以找到压缩机串气还是我们自动门串气。首先我们测压力，那么我们正常情况下 C10的高压它一般是30左右，低压呢是8到10。如果我们测试低压的时候发现呢大于10，那么正常情况下它到12.3或者14.5了，这种情况那么就是串气了。自动门串气和压缩机串气是一样的，我们普通空调用了一段时间以后，不但会串气，而且其他地方也有好多需要维修的。而环境空调串气的几率低，返修率低，而且制冷制热效果好，能耗低，在咱们同行业品牌里是数一数二。我们下一个通过摸管路，正常情况下，我们四通阀制冷的时候，上边和这边这根管是热的，应该到70、80度。那我们这两根管是5到10度，如果我们摸一下，它温差不大，自动门串气了。如果我们摸上半部，应该是82度，如果达到50、60度了，而且我们摸压缩机呢，温度还非常高，这种情况那就是压缩机串气了。那么另外我们还可以通过测电流，那么压缩机串气以后，它会电流小，那我们自动门串气以后，它会电流大。如果我们通过这个方法测不准的话，还有一种，我们把管路切了，压缩机这也切了，单独让压缩机工作。如果我们用手能按住，那么就是压缩机串气；如果用手按不住，那就是自动门串气。